来，大家注意看了啊，很多人买这个方便面呢，直接回家用开水泡，那样呢也就错了啊。今天我们不用开水，我们用这个凉水给它泡一下啊。用凉水泡出来的方便面呢，能把这个方便面的方便体现的淋漓尽致，而且呢也非常的好吃，特别有咬劲啊。这个方便面我们不要泡太长的时间，大概60秒，我们捞出来啊，给它放到这个蒸锅里面。我把2个都给它放到蒸锅里面。接下来呢，我们往里面把这个蔬菜包。也给它倒到这个方便面上面去，跟它一起蒸。接着我们盖上盖子，开上大火，让它在这蒸个3分钟，就可以了啊。我每天呢都分享一些这个做菜的小技巧和方法啊。如果我的视频对您有一点点的帮助，麻烦您给我点个关注或者小红心支持一下，好不好？老弟在这祝大家1没病，2没灾，3来喜，4来财。在这同时呢，也祝福您的子女平平安安，家人健健康康受到祝福的哥哥姐姐们呢，在评论区呢给我打一个收到，感谢你们了啊！好，时间到了我们打开看一下，哇塞，真的是太香了啊！这个时候呢，我们用勺子把这个方便面呢给它盛起来我们放入这个大盆当中。接着我们找一双筷子把这个方便面给它调散，就这样呢。给它调散你看看这方便面根根有劲道，条条有弹爽。我们一定呢吃出这个方便面的新高度锅中有热呢，我们倒入2个鸡蛋，然后我们用筷子快速的呢把这个鸡蛋和蛋白给它滑散。我们呢炒出这个鸡蛋的蛋黄和蛋白炒出它的层次感。接下来呢，我们呢把准备好的配菜给它倒到里面首先我们倒入这个葱姜丝，然后再来一点这个火腿肠。这个上海青我们也给它倒到里面。接着我们把正好的面条方便面给它全部放到里面。下面调料就简单了我们首先给它倒一点这个生抽，来一点这个蚝油我们给它挤上一圈，挤个1圈就可以了喜欢吃的可以放，不喜欢吃的就不用放这个老干妈我们给它来上1大勺。然后呢，我们就这样用筷子快速的把这个面条和这个蔬菜全部给它滑散就这样翻炒几下。接着呢，我们往里面呢再撒一点这个葱段最后我们就这样给它翻炒均匀，我们就准备出锅了哇塞，真的是太香了！就这盘炒方便面，你们看怎么样？如果100分的话呢，你能给我打多少分呢？我来尝一尝看看它的味道怎么样真的是太香了我来尝一。这味道真的是太香了，太好吃了强烈建议大家可以做个给孩子们尝一尝。